他们家一直都蛮火的，总是排队，一进来就是给人一种特别自然的感觉，菜品是比较精致的。我是野羊羊，今天在武汉天地，好久没吃火锅，今天来吃个火锅。这次迟到的不是我哟，等一下怎么骂罗闪闪比较难听。他来了，你是谁呀？我是你的粉丝杨洋，我每天都会给你的视频点赞。我是不是长得很像你的搭档？很多人都这样说。你今天迟到了40分钟。对不起，剪视频太累了。没事，你能来就已经很不错了，辛苦了。来这边每次都是点的鸳鸯锅，因为他们家的菇类啊、蔬菜都蛮好吃的。这是倒进去了是吧？对，这个是椰子水是吧？这个里面是什么？奶油？对，带奶油。这个是青柠檬。椰子水、淡奶油和青柠檬碎。这个浮云椰汁是现场制作的，口感是那种比较清爽的，还不错也好喝。刚刚等菜的时候，我就喝了 N 碗这个清汤，这个清汤真的很鲜。老规矩，吃火锅以主食开场，虾仁烧麦，一笼里面是4个，蘸一下酱。皮非常的薄，里面的虾仁很多，颗粒非常的大。黑米糍粑，你看它下面那个黑米，蘸一下这个红糖酱，哇！听到这个声音没？好酥脆啊！你看那种空空的，很特别味道，但里面又贼糯，而且它这个黑米的米香味也很足。菌菇类要多煮一下，我们先放进清汤锅里。这锅汤会有多鲜美呀！趁着煮菇子的时候，我们把那个甜皮鸭给吃了。我的好朋友，腿可以让给我吃吗？它不是热的，它是那种凉的，确实蛮甜的，有点甜，但不是那种很齁人的。我好想吃它上面的皮子啊！好神奇啊！工作日的中午都坐满了，里面好吵啊！吃火锅吧，我还是喜欢吃辣的。终于来吃到肉部分了，先切黄牛上脑，这个煮9到12分钟12秒吧。哇！火锅来了，果然还在吃肉味。这肉奶香奶香的，而且很嫩滑。它开3档的火，真的9秒钟就够了。再下鲜雪花、鲜肥牛也一起下进去，因为它们都9秒钟。2种肉一起吃，好吃到我想鼓掌，幸福感就是砰砰砰砰，又香又好咬。这个菌菇要煮多久啊5到6分钟就可以吃了。哦，菌菇是越煮越鲜的。这个汤跟刚刚的颜色完全不一样。哇，我现在变成了夸张的我。以前武汉的那种菇子种类很少哦，近2年真的好多啊！不知道的还以为自己来到了云南。先下一部分沙姜牛肉，里面满满的沙姜，还鲜椒牛肉，上面都是花椒，还有新鲜的辣椒。我像采菜的小妹，刚采完新鲜的菜过来吃火锅，已经分不清哪个是哪个肉了。沙姜呢，它就像那种滑肉片，淡淡的沙姜味，然后肉非常非常的嫩。我在吃那个鲜椒。鲜椒的好麻呀！我喜欢鲜椒的。哦，我也喜欢鲜椒的，因为够麻，对不对？你们有没有吃过这个？它叫雪皮菜，这是枸杞。这2种菜都很少吃哦，紫色还蛮漂亮的，没吃过。是那种脆脆的口感，不要煮太老了。但那种菜味不是很重哦。枸杞吃一下，当2个一起吃，它有点肉坨坨的感觉了。觉得枸杞也有一点带一点点苦了。它的回味也是甜的。下次我们刚刚都吃完了走了，结果当我们拿包站起来，服务员说：“我们的拉面您可以上了吗？”忘了。但它这个真的做的有点慢，所以大家可以提前说。看里面真的好多蓝莓啊！这是冰沙，瞬间又开胃了，有点那个紫苏的味道，好清凉的味道。这个冰很细腻，黏糊糊的。我们看到还有桑葚的，还有奇异果的。我应该点桑葚的。对，桑葚好甜的。对，这餐真的是迷迷糊糊的吃完了。